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杀！你干啥呀，媳妇儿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像你这种人，你就不适合娶媳妇儿，你就适合自己一个人睡。咋了？我有你也不睡呀？你别笑。我倒是想睡呀，我能睡着吗？啊！你那呼噜声打的，这个房顶都要掀了，我能睡着吗？我啥时候打呼噜呀？我咋没听见呢？你没打，我打的。有人。算了，不打了，懂不懂？赶紧睡，不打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再给我打呼噜，我一声，我踢到那院里睡去，给狗睡去，听见吗？哎，不打了。但是。 10分钟后，有人。你干啥呀你？起来来！不是大半夜你搁这跳啥呀跳？你不睡觉还上班嘞？你消停会儿不呀？不上了，起来嗨！这会儿你妈站起来，嗨起来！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10分钟后。 你别蹦啊！我明天上班的，你又不上班。上什么班？不上班，起来嗨！哎呦我的妈！起来！我真佩服你。嘿！这个臭老虎啊！我惹不起，我还躲不起吗？啊！你好好蹦去！我躺地上睡都不给你睡。 你别笑。起来，嗨起来，嗨！你咋又过来呀？起来嗨！别蹦了，我明天还上班嘞呀。上什么班啊？上班！我已经失眠了，你还想睡啊？起来！哎呦，你赶紧睡，你不睡不睡啊？蹦起来，快点！你不睡，你不睡啊？你不让睡，不让睡是不是啊？来，这个不是亲眼不睡是吧？啊，我一绑着去，来吧。你就挑着睡吧啊！我回屋睡去，然后不睡啊，拜拜。解开呀！哎呦你！不接。娘！哎，娘！王亚辉，给我